基本上我们刚在前面已经有特别强调说，我们每个楼层都会有一个小套的一个厨具。那基本上有一个蒸炉，这个蒸炉很特别，你蒸鱼之后它不会有味道，因为这个厂牌的蒸炉不会有味道的。对，因为它里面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机关，还有一个电陶炉，然后一个烘碗机，那当然这是最基本的小的排烟机。哇，所以它一般简单的这个，如果一点小小油烟的话，也不会让这个房子有味道。对对对对对。不过我在这个这一层有发现，它有多了一个这个餐桌中岛台，是。它是因为夫妻两个人，所以要特别做这设计吗？对对对，有时候他朋友来，也可以在这边上面聊聊天，然后做功课也可以，然后吃饭也可以，然后喝红酒也可以，所以它是多功能的。设计师利用圆形来改变屋主的空间感，同时呢也利用了圆的延伸成为吧台，进而成为餐桌。如此的空间利用，可以见到设计师对于空间利用的敏感度以及想象力相当的高。厨房的部分利用帘幕做成半隐私的空间，既可满足屋主的需求，又可创造空间的层次感，